社林乡代表会定期会第21届第三次的定期会正式召开，乡长王玫瑰施政报告，感谢乡代会大力的支持，与乡公所共同的推向各项的乡镇工作，让各项工作能有所具体的成效，也强调未来将结合乡民的努力，使乡镇的工作更加的进步。基隆乡代会定期会第21届第三次定期大会正式展开，在代表会主席赖俊杰的敲锤之下，会议正式展开。主席赖俊杰表示，疫情期间公所同仁们可以说是战战兢兢度过这一次的疫情，也希望大家能够继续做好乡镇的工作，来造福乡亲。半年来，乡公所为我们乡民做了些什么？昨天上午，吴显初副主席顺利由赖惠美代表当选本会21届的副主席，希望副主席能够协助本会对公所的多项施政，都以地方沟通，代替公所，作为公所以及村民之间的桥梁。基隆乡长王玫瑰则是报告上半年度所执行的各项工作报告。在文化产业部分，乡内有非常多的工艺产业，就像我们的编织，还有我们的制刀，或是木雕等等，都是非常具有文化的一个特色。今年度我们办理了秀林乡的文创工艺甄选活动，我们也甄选出秀林好物 logo 的名称、吊牌跟直接的一个设计。那总计甄选出有23件代表性的作品，那我们希望能够有这样的一个 logo， 可以识别我们自己秀林乡的一个工艺品。那我们希望未来能够透过网络的平台、贴文等，提升秀林乡的整个旅游的整个工艺的整个品牌形象。那针对观光产业部分，那我们今年代表会都知道哈，今年我们交通部观光局核定我们三镇溪水岸旅游环境营造计划，一共是912万元整，那我们的地方配合款是288万元整，这是已核定。那我们现在就是完成了一些规划书之后，我们一定会到部落召开说明会，毕竟这个部落是大家的，是当地族人的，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说明会能够再跟部落做一些沟通，请部落提供一些更好的建议，让部落能够喜欢我们的整个规划。乡长王玫瑰同时就前半年如行政、民政、农业、经济、社会、文化、观光、人事、图书馆、清洁队、殡葬、幼儿园等乡镇工作推展概况提出报告，希望与代表们共同携手打造秀林的各项愿景。记者庄义群报道。